Hello， 观众朋友，你好，又见面了，欢迎收看屏东美食 APP 节目。今天要带您到屏东县各地去吃好吃的特色美食。首先呢，先到百货公司，位在屏东太平洋百货2馆的这个孙家小馆了。为了提供给顾客更舒适的用餐环境，把露天空间用玻璃给围起来，但是仍然保留了原本的老树，增添绿意。此外，也配合多元消费族群的需求，推出了下午茶的服务，供应精致美味的港式小点，让民众享受悠闲午后时光，又多了个选择。孙家小馆推出下午茶服务，一个是美味的港式小点，满足民众不同需求。不管是牛肉卷饼、干贝烧麦、香椿虾饼、墨鱼水饺，或者是小笼汤包，丰富多元的菜色，要让民众在午后时光悠闲的慢慢享受。因为整个这个田园的环境的建制完成啊，所以我们也特别提供下午茶。那在大概一个套餐在399块啊，可以让这个好朋友们在这个非常美好的环境里面享用我们的下午茶。孙家小馆进驻屏东之后，除了室内用餐区，还规划了户外空间。本来是希望可以让顾客在比较自然的环境用餐，但是考虑到夏天炎热，而且台湾是多雨气候，于是斥资用玻璃围起来，但是仍保留原本的老树，让顾客的用餐环境增添绿意。建制一个环境非常的优雅，就好像我们到欧洲去旅游，要找到一个最高级的中式餐厅的那一种用餐的感觉，所以整个环境的氛围，它是一个田园式的这个氛围，可以说用餐起来非常的舒适，那很适合这个学生的这个聚餐、同学的聚餐，还有朋友的聚餐，还有家人的聚餐，都是一个很好的环境。打造成欧式风格的用餐空间，不仅用餐的环境舒适许多，用餐气氛也更加愉悦。具有30多年餐饮历史的孙家小馆，除了许多充满家乡味的特色餐点之外，也不断地利用在地的新鲜食材，依循古法，再加上创新元素以及严谨的制作过程，制作出健康又经济实惠的各式新菜色。牛肉锅、牛肉面啊。我们用了这个30几种的中药材熬煮大概差不多30个小时，没有加任何的这个味素的添加物，所以非常的健康又好吃。尤其肉的部分，都是一般5星级的饭店在使用的，它吃起来非常的鲜嫩的感觉。所以我们工序非常的繁杂，就取最好吃的那一部分来提供给我们的这个消费者。孙家小馆从35年前就开始这个全力的发展我们北方美食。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非常的这个着重在它的好味道跟健康。所以说我们每一道菜都非常的用心要让它吃的又好吃又健康。孙家小馆老品牌新店装，用心看得见，值得消费者前来细细品尝美味真功夫。屏东新闻蔡丽华、吕仲豪采访报道。好，除了到百货公司去吃港式的下午茶之外您也可以到离港去吃龙虾大餐。屏北地区最近吹起了龙虾风多位来自不同领域的民众因为爱上了澳洲小龙虾的肉质，所以就自己养起小龙虾，选用天然的方式来养殖，制作南瓜泥、黄豆粉、麦片等天然的饲料来喂养。为了要推广小龙虾，他们还在离港开了大离港龙虾城餐厅，要用美食佳肴吸引民众的目光。活蹦乱跳的虾子可别以为是泰国虾，这是澳洲淡水小龙虾。虾农蓝启镇、廖文慧、许崇志等人近年因为吃到澳洲小龙虾，大叹肉质 Q 弹。因为饲养小龙虾的人少，他们决定自己饲养，坚持不使用人工饲料，也不添加抗生素，养殖场也经过 SGS 的检验。今天报告的讯息是要跟我们讲说，这只龙虾我们正在做的部分就是让消费者可以安心的使用。而且它是做到全有机的养殖、无毒的认证，这个部分，我们有机的条件就是说，我们所有的饲料来源全部都是天然的东西。我们末期的话，我们都是有吃南瓜跟地瓜的部分，让它的食物。我们是仿大闸蟹的养殖方式去饲养，
业者说，澳洲淡水小龙虾在10年前有人引进，但未引起市场注意，大多进入水族市场。不过尝试烹调之后，发现肉质鲜美，口感不输给海水大龙虾，而且可食比率高。最重要的是，价格只需要龙虾的一半。一道道美味的龙虾料理上桌了，饕客忍不住食指大动。这道泰式酸辣龙虾，酸甜凉拌，很是开胃。而这一道龙虾舞春风，整只龙虾里塞入花枝姜熏烤，再沾上黄芥末酱，多层次的口感丰富了小龙虾的美味。而这道汤品鲈鳗涮涮锅，以鲜蔬当汤底，搭配新鲜现宰的鲈鳗以及龙虾轻刷入口，吃得到天然原始的美味。还有简单的以盐烤料理的方式，则更能衬托出小龙虾的清甜，难怪顾客赞不绝口，竖起大拇指说赞。真的一棒，这龙虾哈，泰式龙虾哈，味道就是不一样，而且呢，像这种烤的哈，那味道又另外一种风味。真的要吃龙虾，就要到我们离港来。泰国虾它是一种很脆的感觉，但是它没有这种像这种有那么弹性。这种小龙虾它那澳洲小龙虾有弹性，而且呢它肉质比较甜，甜度比较高，而且呢它那个纤维质好像比较丰富，跟泰国虾就不一样的感觉。多种烹煮龙虾的方式虏获饕客的胃，业者把被消费者忽略的淡水龙虾料理推向餐桌上，成功的制造话题，也为自己创造商机。屏东新闻蔡丽华、吕仲豪采访报道。好，吃完了龙虾大餐，继续还是要留在离港哦，品尝一下当地的小吃。市面上的鸭肉料理摊哦是林立，但是离港乡妈祖庙旁边的这家鸭肉冬粉店，却是能够一做就是40多年，从早到晚上门的顾客不断，靠的就是鲜甜的鸭肉，紧紧抓住顾客的心。老板的手没停过，不管是药香四溢的当归鸭面线，或是烟熏到入骨入髓的鸭翅膀，亦或是自制的手工鲜嫩粉肠和糯米肠，都是川流不息顾客上门外带的指定料理。这里卖的尽管是普通到不行的平民小吃，但却让顾客回味无穷。QQ 啦，好吃。能卖40多年，业者靠的是真材实料的好口碑。每天清晨到工厂购买当天现宰鸭，且坚持选用生长期约4个月的鸭子。虽然成本比较高，但成熟度够的鸭子，烹调起来肉质鲜甜，具有汤汁，口感极具咬劲，最适合做咸水鸭以及冬粉鸭。鸭吧就是要新鲜啊，就是要东西很青啊。青的鸭肉还佫有够熟啊！你鸭肉若有够熟，伊就甜就好食啊。好。这里还有个超人气的料理糯米肠，业者选用1年以上的旧米以及天然的猪肠衣灌制，糯米土豆选用北港的花生，每天手工制作，口感软 Q， 超受各地饕客的喜爱。手工完全手工的，正大肠。正低的大肠类罐的。40多年的老摊子，各式料理分量超足。尽管售价比其他的店家高，但是业者坚持品质第一，让食物说话的用心，依旧是虏获饕客的心。屏东新闻蔡丽华、吕仲豪采访报道。还有在离港乡三步农会的旁边哦，有一家手工现做的葱油饼和水煎包的小摊子，是许多到美浓旗山附近旅游的仕途老马都知道的平民美食。业者陈妈妈在这里经营超过20多个年头，以外皮香 Q、内馅够味的美味，还有坚持不涨价的平时价格，虏获了饕客的胃。尽管午后下起雷阵雨，但上门购买的顾客还是不断。因为这个不起眼的小摊子，煎锅上正飘出阵阵的香气，热油在铁板上滋滋作响，饱满的水煎包、葱油饼香气诱人，让人等不及吹凉，赶紧咬上一口。高丽菜的甜，猪肉的鲜嫩，就算是烫了舌，也忍不住再咬一口，因为这怀念的滋味实在令人难忘。这水煎包很好吃，内馅很多。还蛮有嚼劲的，每天常常都会来吃。
没有华丽的店面，越过离港大桥通往旗山方向的台三线上的这家陈妈妈水煎包，是许多仕途老马必买的平民美食。20多年来，坚持手工揉面，绝不使用回锅油。厚实的面皮里塞满了清甜的高丽菜，以大火水煎，外皮充满面粉香气，又有嚼劲，入口汤汁清甜，香气在口中缭绕。都很 Q 啊，里面的料很香啊。葱油饼则是以爆香过的猪肉和新鲜的青葱为馅，陈妈妈的馅料放得不手软，煎得金黄酥脆，没有葱的呛味，反而是更加爽口。汤啊，更济汤啊，熟啊尤其酥脆金黄的葱油饼加蛋之后，双层美妙滋味，让人吃了还想再吃。你袂来人头3點啊4點就無物件啦，來買攏空抓隊啦。不管是水煎包或是葱油饼，分量都十足，而且一个才10块钱。即使有时遇到叶菜类大涨的时节，陈妈妈也不偷工减料，始终坚持着良心事业。没有涨价的呢，现在东西很贵，我都没有涨价呢。拢有啦，无一定讲大客啦，反正他们有吃过好吃，他们就会来买啊。陈妈妈的食材是当天现买现做，以确保新鲜。下午2点开卖，卖完为止。客人多为熟客，有人一口气买了40多颗，晚到的常会抱憾而归。虽然只是一个不起眼的小摊，但值得民众停下脚步，尝尝这坚持手工的新鲜美味。屏东新闻蔡丽华、吕壮豪采访报道。所以下次有到离港，别忘了停下脚步来吃一下这个陈妈妈的葱油饼，还有这个水煎包哦。相信大家都吃过蒙古烤肉，传统的吃法就是把菜还有肉放在这个烤盘上翻炒之后，搭配白饭食用。不过屏东有蒙古烤肉业者变化出多种不一样的吃法，像是把鸡蛋加入蒙古烤肉当中，经过料理就变成了蒙古烤肉蛋包饭，相当特别，带你一块来尝鲜。肉片掺着大把的蔬菜，放上烤盘，再用长长的筷子翻炒，香气四溢的蒙古烤肉热腾腾上桌，添点白饭，再将配料倒入碗中，最后放上1颗蛋，1碗蒙古烤肉盖饭就大功告成。完成了。其实蒙古烤肉的吃法不止一种，只要多点创意，蒙古烤肉还能这么吃。把一模一样的蒙古烤肉配料放入碗中，业者拿出剪刀将配料剪碎，接着再加进2颗蛋，随后用汤匙把配料均匀的混合，倒入煎锅中，直到蛋液煎熟，把整份的蛋料理盖满白饭，这份创意料理就成了蒙古烤肉蛋包饭。跟蒙古烤肉一样，我只是加那个蛋而已。然后搅一搅，然后再慢慢煎，煎好之后就淋上那个酱，也是一样蒙古烤肉的酱，然后就把饭放在下面，然后蛋煎好的蛋就放在上面。业者卖蒙古烤肉一卖就是20几年，他不希望好吃的美食只能够有一种味道，于是创新变化，和其他的食材蹦出新火花，变化出蒙古烤肉汤面、炒面以及蒙古烤肉3宝饭等多元口味，让蒙古烤肉能有更多不同吃法。屏东新闻蔡丽华、吕壮豪采访报道。因为还没有要。屏科大对面的美食相当的多，其中有一家全麦沙威玛卷饼最特别，风味独特，价格又便宜。老板是巴基斯坦人，娶了排湾族为妻，从相恋、结婚、生子到历经8年才取得台湾地区居留证的曲折，让他们的异国婚姻充满了故事性。老板动作利落地将全麦面团擀平，接着快速地反复拍甩，然后烙上锅，不断翻面，等到面皮呈现焦黄颜色就可起锅。老板娘接手进行后续动作，铺上厚厚的一层高丽菜丝，淋上沙拉，接着再将焖煮入味的咖喱马铃薯铺在上头，淋上番茄酱，撒上胡椒粉，最后像包春卷般的将它卷起来，美味可口的全麦马铃薯卷饼就大功告成。最主要的感觉它这个皮是全麦的，不一样。这个全麦的皮是真的吃了对身体也很好啊。我们现在很重视吃这个嘛，就是好吃这样。高丽菜很脆，它高丽菜搅得很细很脆，所以口味很适合。且用那个特别的香料气腌的，
也有老公带来的那个香料，一起跟台湾的香料一起腌制的鸡胸肉。老板娘将烤炉上不断烘烤的鸡肉一刀一刀的切片下来，这是最受欢迎的鸡肉口味。利用多种调味和来自巴基斯坦的香料所腌制的鸡肉，吃得到异国风味，消费者相当喜爱，也成了最卖座的卷饼之一。这是腌过的那个鸡肉，它那个种类好多种，有鸡肉、牛肉、马铃薯、培根、香肠。鸡肉最好卖。除了馅料调味得宜，最特别的就是饼皮了。看准现代人重视健康养生观念，老板以全麦手工制作面皮，不止更加具有香气，享受美食也不必担心造成身体负担。全麦的味道很好，很香，好吃，身体很健康，学生很喜欢吃。因为特别的是这个皮比较好吃，所以他们觉得这个皮还有这个鸡肉更好吃。还有牛肉也有啊，尾也有啊，甜的也有啊，奶酥、沙威玛都有。所以这个学生喜欢便宜的也好吃的，说 OK， 这个也价钱也是很便宜。这家全麦手工沙威玛卷饼店所贩卖的口味相当丰富，咸甜都有，让不同消费族群有多元的选择。而除了东西好吃又便宜，老板和老板娘也会和顾客分享他们的爱情故事。台湾女婿叶安仁在2001年和屏东县排湾族的石碧玉结婚，并且申请规划中华民国国籍，但因为一起易科罚金的刑事记录没有办法规划，在准规划阶段，他先放弃了原国籍。而8国的国籍一经放弃就无法恢复，叶安仁意外地成为无国籍人士。碍于法规，一直无法取得居留证，做事处处受限。历经了8年无国籍的身份，四处陈情，终于因为修正放宽警察刑事记录规定，让他在2013年能够拿到居留证。曲折的过程增添了故事性，也让他们的卷饼透过口耳相传打出口碑。不少人来到屏科大，一定会特地到这儿品尝风味极佳的全麦风味手工卷饼。屏东新闻蔡丽华、吕仲豪采访报道。而天气热，不少人会选择吃冰消暑，使得离港这家已经有60多年历史的香蕉冰老店来客是络绎不绝。从小吃到大的老顾客对这个香蕉冰独特的香气是念念不忘。不过第一次品尝的顾客却会对这个端上桌的2球清冰感到很狐疑：怎么香蕉冰会没有香蕉呢？这就是香蕉冰，您一定感到不相信，因为怎么看都看不到香蕉的身影。其实香蕉冰只是一种香料，早年物资缺乏，在糖和冰的水冰里加入香蕉油，就叫做香蕉冰。香蕉冰的都迄香蕉油落提炼呢吼，会油落去安尼啦，唔是无放香蕉啦。没有香蕉的香蕉冰真的会让人狐疑，但只要入口之后，满齿的香蕉清香总会让吃过的人再三回味，念念不忘。这边有汤啊，香，一个独特的香味，它吃起来就很清爽这样。从细汉吃到大汉啊。它这个冰像就是吃起来比较有古早那种冰吃起来的味道，但现在的冰就比较没有像那个古早味的冰那么好吃。立港老街这家不起眼的冰果室，桌椅陈设简单，加上尽是自家熬煮的扎实配料，朴实老店屹立60多年，主力就是味道没有被时间冲淡的古早味香蕉冰。因为物件较实在，安尼爱染料，咱你讲的是，拢家己亲手做的，安尼物件较好食。不比一般的冰绵密啊，然后不会像刨冰这样子，然后吃不腻，对啊，然后还蛮香的，还蛮香醇。这家老店坚持自家手制料的八宝冰口感绝佳，香蕉冰球则是绵密香甜。家传卖冰的好手艺，让来店客总是络绎不绝。下次若是有到离港来，别忘了来品尝这50年代盛行的香蕉冰。屏东新闻蔡丽华、吕仲豪采访报道。
喜欢吃冰的民众一定都吃过这个各式的冰品，但是您吃过孙子冰吗？曾经是空军飞官的曾新民，在退役之后，选择在屏东教育大学的旁边开了一家孙子冰店，让不少人感到很好奇，什么是孙子冰？其实是因为他很热爱孙子兵法，所以才取名孙子冰，而且他的冰品是选用台湾农产品来作为原料，不但可以让消费者吃得更健康，也可以帮助农民产销更为顺畅。将新鲜切块的芒果倒进制冰机里，接着设定时间，启动压缩机，温度自动来到零下30度，透过马达运转，绵密可口的冰品就可以制成。在马达转的过程中，冰刀会将那个结冰瞬间刮下来，就逐渐这个过程经过了30分钟之后，原料就通通变成冰了。刮出来的冰就很绵密，基本上都很像冰淇淋，但它不是冰淇淋，它真的是冰。他是曾新民，空军退役飞官，因为一家4口都爱吃冰，所以退伍后就开了冰店，坚持所做的冰品不加化学香料，因此他选用芋头、芒果、凤梨、南瓜以及甘蔗等台湾农产品作为食材，相对之下成本提高，但他认为只要消费者吃得健康，又可以帮助农民，何乐而不为？因为岳父本身务农，那看到很多农民他们的农产品在就是价格都不是卖得很好，那我在想说，我开这冰店可以用到这些农产品，最少可以帮到我的岳父，如果时间做长了，也可以帮到其他的农民。正因为用心，所以品质获得肯定，消费者一试成主顾。生口味大概当了。好，你知伊这拢是用新鲜食材来做嘛，农产品，所以炸起来口感不错啊。除了口味深受青睐，这冰的名字也引人好奇，就叫孙子冰。瞧瞧店内的装潢，除了有曾新民引以为傲的飞机，还有棋盘，就连店的外墙上也挂上了斗大的棋盘。到底卖冰和孙子和象棋有什么关系呢？为什么取名叫孙子兵？是因为本身喜欢兵法，那兵法需要透过实践不是理论上，而是要实践上。才能把这个兵法的道理做一个悟道啦，才能了解清楚。那所以为了陪家人，然后又可以得到自己的兴趣，所以开这个孙子兵店。曾是空军飞官的曾新民，舍弃退伍后可以转任民航机师的优渥工作，自行创业，目的就是希望弥补从军时无法陪伴家人的遗憾，更坚持选用农产品当作冰品原料，让消费者吃得健康，也帮助更多农民产销更为顺畅。这么一家独特的孙子冰店，就位在屏东市民生路上的屏东教育大学旁边，下次路过别忘了进来品尝一下。屏东新闻蔡丽华、唐新贵采访报道。好了，看完了今天所介绍的节目之后，如果相关的美食店家您感到有兴趣，想要去品尝一下的话，那么店家的资讯我们都会提供在 YouTube 的屏东美食 APP 节目当中，欢迎民众上网查询，按图索骥吃美食。今天非常谢谢您的收看，屏东美食 APP， 我们下次见。